这个股票如果新发行啊，下跌几率是90%以上啊。在民国97年的时候，我有看过一本书，叫做《交易员的灵魂》啊，作者是黄国华啊，是个操盘手啊，基本派操盘手啊，以实现财富自由啊，以实现10几年前就实现了啦，大概40岁就达成啊。那他有做过统计啊，人家做的统计啦，新上市的这个新股上市啊，那个阵亡率是一年内是95%啊，拉长到2年的话是90%啊，也就是说新股上市之后，股票一定要卖掉啊，不然下跌的几率高达90%以上。意思就是说你的阵亡率是90%以上。